因为我爱你。你爱过人吗？对我来说，情人根本不必拥有，只要征服就好。哼，你为什么就不能找一个正常一点的人交往？不可能啊，我配不上人家啊。要不要一起养一只猫？哼，靠，她男友上她又上你。我怀孕。我们好好的在一起好不好？你的未来我全包了。就算睡在一张床上，一夜之间也可能变成陌生人。没有爱的能力，比没有性的能力更可悲。畜生啊你！每个混蛋的身体里，都住了一颗受伤的心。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子对我？对不起。永远不要去想念你不曾拥有过。问男人，我呸！我会负责，我会照顾你们两个。像我这样的人，根本不值得他爱。我真的很害怕失去你，很害怕失去我的梦想。只要我有爱，就够了。这么好的男人哪里找啊？让人做歌啊！是一切存在的理由。